穿过机身的立柱组成。使用之前，先将两根立柱固定在地面和房顶之间，然后在灰槽里倒满墙灰。启动机器后，传送带开始向模板方向送灰，同时机器上行，将灰涂抹在墙上。当机器接近房顶的时候，模板由杠杆撬动，由仰角变成一个轻微的俯角，瞬间变成模板。这时机器开始下降，将刚刚抹上的墙灰磨平，一扇墙面就处理完了。咱们这个机器